今天咱们搞了两个这个东西，看看，这玩意看着像铜的啊，但是是铁的啊，铜的颜色，但是这个管儿啊，看这个管儿是铜的，这是铁的，看了吗？这个东西让咱们收废品给收回来了啊，看看里边的这管儿是铜的，但是它是切断了的啊，就还有里面这些小铜管儿，让咱们收废品2块票1斤给收购回来了。这东西应该是不好拆了啊。那么既然收来了，咱们就研究研究，看看这个玩意儿2块票1斤，把它收购回来了，拆点铜，看能不能挣钱啊。这两个的重量是27.9公斤，咱们花了111块6，能出4斤铜啊，能出4斤铜，这个东西就挣了。今天咱们研究研究，看这个东西能不能把它拆开。这两个螺丝是黄铜的，是黄铜的啊。咱们看看啊，这是铁的，大火花子啊，铁的。他用电镐切了，下面都不拆了，咱们也用电镐，用电镐。多油啊！就这样吧，这里边这个是非常难取的了啊，就这样吧，都油泥呀。
下面看一下这个东西啊，这里面都是油泥呀、看看，这家伙，咱们就只能拆到这样了啊。这上面有点铜，咱们也闹下来了，这在里边这非常难闹，咱们就不闹了啊，就拆到这样就得了。下面咱们称一下，看看到底有没有钱挣。出铁出了24.2公斤，这些归为废铁了啊，24.2公斤。这是出的铜2.55公斤，但是咱们看一下这个铜啊，这都是油啊，油泥，看到了吗？但是跟咱们预计的也差不多，2.55，也就是5斤1两，对吧？4斤铜是满能达到的啊，可以说这个铜就已经回本了啊。2个小黄铜，黄铜螺丝，这铁呢就是正的了，整体这个东西没有白受累啊。然后看看这边，都是油泥，这是铝的，但是也都是油了啊，咱们就不称了。整体还算可以啊。今天咱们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点红心加关注，给大家分享更多的废品拆解。